实我也是个好孩子，只是没有你们要的那么优秀。啊呦啊呦，我就是啊呦啊呦啊呦，真是个啊呦。我也不是故意调皮捣蛋，只是喜欢快乐和自由。啊呦啊呦，快乐的啊呦啊呦啊呦，自由的啊呦。大人们小时候也和我一样，为什么现在变得喋喋不休？我是啊呦，优秀的优，幽默的幽，自由的由，朋友的友。我是啊呦啊呦，我是你们的朋友。我是啊呦啊呦，我们都是啊呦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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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不要做无力的挣扎。少废话！你发射呀，你来呀！你发射多少次，我们就有多少盾牌等着。你看，你看，你看，蓝色渡劫！投降吧！大家一起上！橙色变形！想拿走我的魔力萝卜，你们还早500年呢！可是我抓住你了！飞走了。那不是阿优吗？阿优又在玩什么？没工夫陪你们呢。喂，按规定，你不能做这么危险的事情，掉下来摔伤怎么办？衰儿，跟上。跟上。怎么一点都不痛呢？是跳跳吗？当然是跳跳！哎呦，我的屁股啊！哎呦，魔力萝卜！糟糕，快下雨了！警告你，别打魔力萝卜的主意啊！先回去。喂，跳跳，说你呢？嘿，月黑风高，谁知道阿优会做出些什么事？怎么办？怎么办？怎么办？他如果有魔力萝卜，我就完蛋了。算了，跟他拼了！喂，听到我说话了没有啊？魔力萝卜没有魔力啦，看你怎么对付我！谁要对付你了？切！我要回去了，我们必须赶在下雨之前。是下坡。倒霉。哎，被我发现了！呵呵呵。
这家伙看不清东西，人类真没用啊！不像我们兔子，视力棒棒的。夜黑风高，谁知道我会对阿优做些什么？把阿优制服，拿到魔力萝卜。嘿，好 ，A 计划，把他吓晕。我是怪物！是跳跳啊，吓我一跳。喂，没事吧？没事。你自己不好，没事站我身后。跟人类一样了，看不清啦！你放心，虽然是你的错，但我不会丢下你不管的。哎呦！嘿嘿。哎呦！啊！哎呀！哦！哎！把我刚才的感动还给我啊！我不是故意的。让我施展我的智慧，判断一下方向。夜黑风高，谁知道我会对阿优做些什么？B 计划，趁阿优不注意，我上！我懂。喂，跳跳，你在干嘛？不可以露出破绽，不可以让阿优知道你是想抢魔力萝卜。我饿了，啃点树皮吃。这么一说，我好像也饿了。都饿了，都饿了。再找机会。C 计划，我等着你饿晕。阿优，你饿不饿？有没有晕乎乎的感觉呀？有啊。现在我只要等着阿优饿晕就可以了。好想吃叉烧、红烧鱼肉，还有鸡肉、鸭肉。肉，咦，不知道兔子好不好吃呢？还想吃兔子？吃兔子！嘿嘿，看把你吓的！夜黑风高，你想对我做什么？我不想做成红烧兔子肉。饿的话，你就吃这些吧，都给你，都给你。找到了！哎呦，在这里，这里！
天！土匪！又打破了我的眼镜，还要吃我！在没有保护措施的情况下，给我记住，绝对不能飞那么高，那么远！快走了，要下雨了。跳跳受伤了，我们把他带回去吧。兔飞蛇儿也在。茉莉萝卜差点就拿到了，真的就差一点点。那跳跳就交给你们了，再见。让我们每天一起笑一笑，闹一闹，生活美妙每一天。都是新鲜，快乐成长，没有烦恼。我和你，真实的自己，转过身看到坚强的脚印。我和你，每天在一起，生活变得